这个月快过完了，回家待了1个多月，越来越胖，还很黑。我们贵州的这个紫外线太强了，装点饭去山里看看有没有蘑菇。这个天太热了，我都害怕馊了。穿上我的改放鞋，这种鞋去山里比较方便，虫子也进不去。结果1个菌子都没有，只能捡点柴火回家了。好几天没有捡，家里也没有了。一来就看见1棵干树，这种是最好的1棵，都差不多够备了。孩子爸说他买了1个冰箱，还有锅碗瓢盆，被我说了。我说在安徽什么都不带，现在又买什么都需要，不知道他怎么想。当初就说让他去大厂，他偏偏不去。感觉这个男人一点都不会想一下，在家里孩子什么都乱来。现在回家了，来了好久了，现在正是大太阳，但在山里看不到多少太阳。到家他们就在偷偷吃零食，尤其是小宝特别脏，简直不能看。给他们洗澡换衣服干净多了，就是回家晒黑了好多。这个肉煮过1遍的，用来做红烧肉，没有冰糖，用白糖代替。人多再放2个土豆，要不然不够穿，看着都好吃。我儿子还有我弟他们等不及了，好像我们小时候一样，看到有好吃就等不及。还煮了白菜，再做1个辣椒蘸水，再放1个霉豆腐，味道更好。